他对哥哥非常的崇拜，他就说：“我哥哥没有错，他技术很好，他是开战斗机的。”我们听了，全部从椅子上跌下来。飞机是在天空上飞，车子是在地面上开。如果把车子当成战斗机来开，那各位想想看会是什么情况？后来这个案子经过鉴定，结果是对方超速，没有让车，应该负责任。如果发生伤亡事故，保留现场，请警方处理，因为这个有涉嫌到刑事责任。如果对方肇事逃逸，那你要追吗？追了就是破坏现场，而且在追的过程可能也很危险，而且对方不一定会承认。我的建议是，尽可能的记下对方的车号、车型、厂牌、颜色，然后报警处理。后续的追偿动作就交给保险公司处理。另外，如果发生特殊状况，比如说被计程车队围堵，或者是碰到恶霸，那该怎么办？有一位女性车主，她车停红灯，被后面的车子追撞，她很生气，下来要找对方理论，对方也下来，4个人也要找她理论，而且拿着棍棒哦，都来的随车啊！你车动一头前就冲他小，这个讲话很粗哦，恰龙恰红啊那种。那车主很害怕，打电话到公司来，为什么？我要该怎么办呢？我们跟他讲，赶快跑啊！人身安全最重要，跑到安全的地方，然后报警处理。以上所报告的都是事故发生后的处理方式，这固然重要，但是更重要的是如何预防车祸的发生。现今有许多汽车商，他们不断的在研发如何预防车祸发生，提升车子的性能。例如 Volvo， 它最近出了一个新款 Volvo XC60，它这个车子就可以避免碰撞，可以自动刹车的，有这个性能。那另外，通用汽车它跟赛格威公司合作，他们的研发一种可以自动闪避障碍物的铺马汽车 PUMA。那现代汽车，他们也透过电脑的技术，可以让车子在行进当中保持安全间隔，而且不会偏离这个车道线，这些都可以有效的降低事故的发生率。那除此之外，如何预防车祸发生，还有以下注意的事项：避免酒后开车。刚刚有一位同事已经报告过了，避免酒后开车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但是大家都做不到。艺人洪七德，他酒醉驾车撞死人，他每天跪着去祈求对方家属的原谅，不但赔钱吃官司，而且毁了形象。睡饱有精神再上路，有一个车主开车去拄久结果车人弄对电器店内底，保险公司保业赔无够，家己要贴20几万。要注意车前状况。老爸开车载着小孩，小孩在吃鸡块，这个大家看过这个消息。小孩就说：“爸爸，鸡块好吃。”老爸关爱的眼神转过头，但是还没回头就撞车了，鸡块卡在小孩子的喉咙，结果送医不治。老爸非常伤心难过，但是已经来不及了。大货车跟太近，要赶快让。后面的大货车一直闪灯。按喇叭，这表示什么？一定动不了啊！赶紧向他边啊，他袂够去死。市区道路卖尬车，2部车一路狂飙，就像那个东京甩尾一样，结果车子失控，就像打保龄球，把人家计程车驾驶撞成一堆，非常惨重。看到救护车要让行，这个大家都知道了。为什么？救护车上面那个病人他已经够可怜，拜托不要再撞他一次了。开车不要分心，槟榔西施我们看一眼就好，也要注意到车前的状况，这很重要。不要沿路撒钱，这个更绝了，因为会造成交通的大混乱。如果说觉得钱太多拿来我帮你处理。我一定要帮你拿到富邦慈善基金会做功德。最后，我这边以
几句话作为结语。任何人在路上开车都没办法挂没输白。安全驾驶很重要一个观念是，我们要改变的是驾驶习惯，而不是开车技术。10次车祸9次快，让一下海阔天空，保百年生。所以我们在开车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3件事：第一，要注意；第二，要很注意；第三，要非常注意。谢谢。